我们现在介绍这道菜为瓢瓜鸡汤。首先包装打开来，里面的材料有瓢瓜、鸡肉。自备的调味料有盐巴两大匙、味精一小匙、香油一小匙。首先先取一锅水，把水煮滚。水滚之后加入鸡肉及瓢瓜。煮至瓢瓜烂、鸡肉熟的时候即可调味。放入盐巴两小匙、味精一小匙调味。起锅前放入一小匙香油即完成。我们瓢瓜鸡汤完成。